来做余光连线，刷落来，才来做迄个功课。好，那今摆要做忏悔道嘛是，先憋气，再来余光连线，再来做忏悔道。能量行道救病符嘛是，先憋气，再来余光连线，再来行道救病符。那要来活动嘛是，先憋气，再来余光连线，再来去活动安尼。这个张老师在教咱在活动的时候，先教咱憋气啊，我会气去打通我们的气脉，然后他去活动的时候，会乌气会出来，较顺啊。但是最后要学以前，老师嘛有开始，就是讲，咱除了憋气之外，阿叔给咱个条更连到线，去做活动，好过会较好。所以不管咱讲啦咱较简单化，我们把功课简单化。不管你要做什么，先这两个动作，第一就是憋气，第二就是余光连线。这两个动作是有顺序的有啥物要安尼做咱安尼讲啦咱要条光连线，只要光子给咱条光连到线，安尼不管你要做啥物工课，不管是要忏悔道、行道、做功课也好。拢是事半而功倍，因为宇宙往下来咱打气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咱要条光连线有条件，有两个条件，这两个条件你要具足，才法度条光连到线。光即摆是宇宙连接管的所在，咱要将咱的念波杀去，有较简单。所以咱要具足两大条件。第一个条件，你要有能量，你若无能量，你无法度将迄个感恩的念波杀出去。所以为什么要做憋气？因为憋气是让我们快速有能量的方式啦大概3分钟，你憋气大概3分钟以来，你就专心呼拢充满能量，你气都上来了。所以这就是要做，一开始要做憋气的理由。再来第二个条件，你条光连线除了有能量之外，你杀出去的念波要非常的专注。宇宙灵才关键，你的念波要出去，有较简单。从佛慈悲有开始，大概需要1分钟的时间。不管是要余光连线也好，还是讲要投入工作也好，大概需要1分钟的时间啦当然这时间因个人而异，有的人能量足强的，有的人伊的意志力很专注，可能较短时间10秒、20秒这时间个人而异啦以前我记得以前下部选修班的时候，我慈悲跟他讲30秒啦，30秒。我伫台南教室、伫家己教室，我甲因讲20到30秒，但是张老师讲10分钟。把紧啦咱就听佛慈悲最后的开始，咱就做10分钟。我甲各位讲。有没有连到线？你家己知影。有的人10秒钟，有人20秒，有的人30秒，有人做10分钟。你连到线的时候，那一条加持力就会下来，全身会发麻。感受得到，你放心。所以你感受到，就是连到线了。你无感受到，继续去做。我讲这个第二条件就是，这个意志要很集中嘛，要塞得出嘛。有些人意志力不集中，现在念波杀出来就发散了，是咩问题？这是咱的业要安动，思想的业要安动。这个时阵，咱必须要先忏悔，忏悔心轮内底只累世完成这主，甲咱动，影响咱思想才累世完成这主。第二，忏悔脑内底，来调咱思想的累世业障。第三。忏悔胸腔内底有干扰咱累世业障，干扰咱累世这个，互咱地清地灵，干扰咱思想加累世业障。胸腔这部分特别爱忏悔福清的所在。这3个所在会完成这主的业障，干扰咱思想这部分一定要忏悔。你愈忏悔，你的思想有法度愈专注，你咧杀出的念波就愈强。咱我会带各位做一摆，
好，演练里面要安憋气，要安与光连线，好，好，这边讲到憋气哦，咱们中午休息的时间、下课时间，很多人在旁边来问光行者，问题很多，各式各样，我的做一个统一的解答。那憋气的时候，是从鼻子吸气来，从鼻子吸，深深吸一口气，吸到肚子，压下去，气沉丹田，在丹田憋着，不要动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如果你如果压不下去，这个气沉不到丹田，你吞个口水，那对了去丹田腔，憋着不要动，就是不要动，不要吐出来，千万不要吐出来。当你站袂了时阵，还要无气啊，紧急要输一个气入去，这个输气的动作要足紧的。瞬间气沉丹田，憋着，一直憋着，但不行，要动袂了啊，要输一个，憋着。现场先把手机关掉好吗？好，再憋着，但没有气了，要输一个，再憋着。安尼要做几摆？有的人做3摆，有人做5摆，讲把劲，做到你站袂了为止啦哈。看个人的能力，没有强求说你要做几遍，就是这样子。做到什么地步呢？做到你会感觉讲，迄个气对丹田一直起来，一直起来，一直起来，一直起到脑哈，迄个气爱到脑，你的规身躯会感觉那个气都上来。你规身躯会烧，甚至会流汗、气，甚至有人感觉头皮发麻，甚至有人会觉得气在转，都 OK。不管如何，你一定要感觉规身躯拢充满着能量，拢烧起来，安尼才是正确的。这个时阵，气把它吐出来，记住哈，慢慢吐出来，从鼻子把这个憋的气慢慢吐出来。要非常的细，要非常的绵，非常的长。你们要记住这个口诀：细、长、绵，非常的细，非常的长，非常的绵，绵绵不绝的，慢慢的不要断掉，一直吐出来。这个气你会感受到，你从鼻子吐出来的时候，咻咻。有时候烧气，烧，很绵、很长、很细、很长、很绵，这样子。不要把它吐光。比如讲，你留1/3就好。这个时阵，你要做一个呼吸，从丹田上来，吸气，1、2、3、4。到头顶，从鼻子吐气，1、2、3、4，呼吸就是安尼，安尼做呼吸，大概做5摆左右。为什么要做呼吸？因为你憋气了，你会喘，对不对？你会喘，要调息哦，要调整一下哦，你的呼吸要调整一下，所以做呼吸是要你调整你的呼吸，来了解哦。憋完气的时候，稍微做一下呼吸，我你做喘的，这样子你就感觉不行，会启动起来，都舒服的，会很舒服。你别感觉这个气乱窜，因为你憋气的时候，这个气瞬间累积能量，但是有当时你气啊乱，你做一个呼吸，一个气就顺啊。安尼了后。你就是有能量啊！再来，与光连线，与丹田扭起，扭起来心轮，扭起来1个、2个、3个，这精气伫心轮上，这个能量，伫心轮上这个能量，很像
要靠这个能量往上推。你叫起来了，是叫能量啊，而来从你的思想产生一个感恩的念波。我某某某要来了所有的万物，以12万分，12万分帮因的心，要来帮伊宇宙光。这个念波伫新闻家讲出来，这个念波靠它多叫起来，迄个能量撒出去，走中脉，从百会推出去，这个能量靠这个能量把这个波往上推，你来观想宇宙光，宇宙管的所在，你观想这个宇宙光明体，观想宇宙光明体在很高的地方往上推上去，专注力要出来，这个力量飘起，波如果闪掉，你就上不到，所以意念要很强，要很强。意念飘到马上抓回来，一直上，一直上，一直上，上到宇宙光明体下，感恩宇宙光。这个时间大概多久？昨天我直接开始，大概1分钟，这要眼睛着，意念都不能飘掉。等到宇宙光收到以后，宇宙光的加持力会顺着那一条连线，就直接下来，从你百会下来到全身，你不仅不会发麻。也热有能量，感觉很舒服，全身都发麻，都是很舒服这样子，去感受一下。安尼表示你有两条线，安尼就是业气要与光连线的2个动作啊。咱今麦来演练一遍，好不好？请各位坐好，端坐。你处理，你要做功课的时阵，你要徛咧做也好，你要坐咧做也好，都无要紧。你咧坐的时阵，有的人喜欢盘腿、打坐，你要单盘，你要双盘，你要如意盘都 OK 啦哈，随你高兴，你想概数。你无法度盘腿，你讲我喜欢用坐的，那就坐压顶管。坐压顶管，有人讲我腿较舒服。有人讲会做垂直，反正做1/3，都无要紧。你选一个最适合你的方式，想该自在的方式。其实每一个人的感受拢无同款，自在就好。道是很自然的，所以不要去刻意一定要学人家什么样的姿势，你会找出自己。上界适当的方式来合作，安就对啦，大家坐好，坐好舒适。做功课之前，一定要静下来，静下来，再静一点，不错。好，来再静。如果你静不下来，就深深做深呼吸，做个2、3遍，慢慢就会静下来。好，咱即摆开始来做，你心里默念，双掌合十，谢谢光，谢谢本体。当你说谢谢光的时候，你要往你眉心里面，你的眉心里面有一个3体合一的光，光里面，来，跟我再做一遍，谢谢光，往眉心里面内观那一颗3体合一的光，在受光洗礼的时候，佛慈悲，请3体合一给我们分化，分化给我们每一个人都植入1颗。当你看到那一颗，观想到那一颗的时候，你的头皮会发麻。3体合一的光，很大的慈悲力，所以当你谢谢光往里面内观的时候，你会感动，真的会感动，头皮都会发麻。
谢谢光，谢谢本体，念3遍。谢谢光，谢谢本体，谢谢光，谢谢本体。当你在念谢谢光、谢谢本体的时候，不是用嘴，2秒钟不算。你每一次念谢谢光的时候，意念就是进去，从眉心进去，去内观那个三体合一的光。那你谢谢本体的时候也是一样，从百会进去，去内观你的本体，跟它相应。这是一个法门啊，这不是随便的哦，这是法门。所以月亮谢谢光，谢谢本体，不要急。你可以跟它相应到以后，再来说谢谢下一位，听得懂意思哦？一直念下去，好，做好。我们谢谢光，谢谢本体完以后，我们开始来做憋气，从鼻子有点鼻呀，开始竖一个气，足大的，对不起，不是足大的。吸一大口的气进来，吸进来，从鼻子，你感觉不都会膨起来，压下去，气沉丹田，压不下去的话就吞个口水，把它压下去，就在你的丹田这边憋着憋气，动起来，开始动。不要有思想，当你憋气的时候，很容易空掉。快受不了的时候，再快速的吸一口真气进来，把丹田动起来。我直接说这是氧气。受不了的时候，再赶快速决定动起来。阿师，你感觉已经站不掉啊，无法度个输入来啊，而且全身都发热了。迄个气已经到头壳顶啊！阿师有这感觉的时阵，开始吐气，慢慢的从鼻子吐出来，记得很慢、细、长、绵，慢慢吐出来，不要全部吐完哦，留个1/3。好，开始做呼吸，从丹田吸上来，1、2、3、4，吐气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做呼吸，做个几次的呼吸，来调整你的气，让你不会喘。好，安尼，即摆是不是感觉是较顺，而且有时讲烧起来，是不是？来，你不是都有烧一下牙手？还有人
人没有热起来哦。高声好，谢谢你，放下。有高声以上，拢烧起来，安尼好，表示咱即摆有能量啊。按经脉的练习，调更连线。我跟各位同心分享，无论如何一定要跟光连到线，这样子咱的修行速度才会快，效率才会高。这最重要的哦，这是一个足大的康章，下个康章就是投入光中。哦，后来，与光连线，心爱有能量，来对丹田将能量丢起来，心轮右过来好，1、2、3、4、5，你只心轮才是有能量。来，三行一个感恩的念波，用你的思想来想往内讲啊，我玄光源，你来甲你讲，我某某某。要来代表所有的万物，以12万分感应的心，要来感应宇宙光，这个念波在心轮，来，刚刚心轮的那一股真气，那一股能量，把这个念波往上推，带出去，走中脉与百会，去，再上去，思想不可以断掉。来观想宇宙光明体在我们的上面，在宇宙虚空很高的地方，宇宙光明体在那里？我们要把感恩的念波送到宇宙光明体里面，来感恩宇宙光，再上去，再专注，再上去 ，OK， 意念再强一点。念波是一空，一拍去，一拍一弹去，去，能量再上去，再高，再上去，越来越高，再上去，再来，锁定。宇宙光明体中间这个漩涡，过去，感恩的念波不能断。到了，来，有人到了，去感受一下。当你感受到的时候，宇宙光的加持力就会顺着那条线下来，你开始头皮发麻。开始走中脉，全身开始发麻，来去感受一下。把你没有感受到的，继续念波，继续往上推。有感受到的，请你开始放空，去感受一下那个殊胜的气，那个殊胜的加持力。很舒服，非常的舒服。这个时阵，这个时候，我们可以再从心中再发出感恩的心，来感恩宇宙光，感恩宇宙光，照化万物，照耀大地，无私慈悲的精神，感恩光。现在能量，我都要用在利益众生的身上。因为跟我的加持力，我都要用伫利益众生的身上，请更慈悲，把我加持，给我足够的加持力，让我可以利益众生，取之于光，用之于众生。各位同心。利用这个无数的心，要宇宙光相应，跟讲，我这能量是要来利益众生的，这个无数的心，就是宇宙光的本质，安尼会相应着，光的加持力会源源不绝，一直在下来，会愈来愈大，你的不辛苦，加强，就大电能换不辛苦，做吧安尼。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
继续。就这样静下来，去感受一下光的加持力，很舒服。各位同学，你有感受到，你有念到线，你有辛苦会麻、烧会抓手，你抓手，不错哦，有包成，包成念袂到，非常的好。念袂到的同性，你等于来练习。我甲讲过，无法度念到线，同性大概的原因，因能量无够，你波塞无够，塞袂出。第二，你的专注力无够，你的波塞随时就发散掉啊。安尼，咱来忏悔，忏悔干了咱思想的原心接触了业障，忏悔心内底干了咱思想的原心接触，忏悔咱百会内底干了咱思想的业障，忏悔胸腔内底干了咱思想的业障，这三个部分的业障干了咱思想业障原心接触，爱认真忏悔，安尼你的思想就会越来越专注。好，咱即摆做完憋气，做完与光连线以后，安尼全身都充满了能量。这个时阵开始，因为做功课好，比如讲，咱要做佛慈给所开始的五大功课，后壁还有呼吸、调息、调投入光中啦。这三个部分的这个五大功课吼，我伫教室授课的时阵，咱来带各位做。过来，咱大师公要来做忏悔道，嘛是，咱即摆业元气连线有能量很强了，开始做忏悔道。忏悔道由心轮开始做，心轮，咱上少忏悔这心轮的五个部分，迄个部分。就是干了咱思想才先忏悔。第二，互咱脾气暴躁也无明火来忏悔。第三，互咱阴淡这代志有头舌尾的原心接触来忏悔。第四，互咱动文、动德、动财、动肝这类些原心接触来忏悔。第五，咱心内底。外灵无形书，咱真气来回想，互伊了，请伊离开。来讲，心轮内底遮个外灵无形书，请你收了真气了，请你离开。有施主玄光通有交代，你收了了该离开，安尼甲伊讲，应该离开。伊忏悔时阵，不管要忏悔对一部分，咱的心轮足深的。有咱头前，感觉咔嚓疼，分过来站，心轮足深，分过来站。咱要忏悔的时阵，能量由丹田揪起来，你要揪三也好，揪五也好，拢要紧。揪起来时阵，你要观想这个能量像漩涡安尼加入去，像漩涡像压针安尼，对头前加入去去，加后深，足深入去，一定要深入去。足深的原心接触挂伫足深的所在，所以你爱观想足深的像龙卷风安尼加入去，安尼你才受会到哦。这是咱咧做心轮忏悔律师原心接触这个要件。除了我讲这五大部分以外，还有其他部分你家己了解，你家己忏悔。哦，来忏悔哪有业障？哪有业障？上少你要忏悔百会。按照咱思想的，你的前额还是啊困得去的，你后壳，无迄压悬哦，你必须在叫这来忏悔，规个脑拢来忏悔，所以上叫忏悔是大部分。过来忏悔胸腔内底reset，按照咱思想下业障，我只给特别交代。胸腔内底核心的所在，干了咱思想的，所以才忏悔。
你忏悔了后，来忏悔五种欲苦，五种欲苦包括心中啦、细胞啦、油脂啦、肝脏啦、脾啦、五脏啦、心肝脾肺肾，心肝脾肺肾这五脏忏悔欲苦，为这个皇宫这个要求这就继续忏悔落去。咱咧忏悔咱的五脏六腑的时阵，这个忏悔心要足深的入去。业障带入脏器，比如肝比如肝来讲，肝这个脏器的内底，足深的所在内底，所以咱的意念要深入去，内底个业障才受得到，你才会出来。若无你忏悔就表面尔，忏悔就表面，效果拢足有限的。一定要往里面很深层，忏悔心中也同款，要往心中足深的所在去忏悔，业障才受得到，精气入去，忏悔心入去。咱忏悔脏器的五种有部这脏器的时阵也要忏悔业障之外，咱要搁做一，咱要搁将精气溜入去。咱的五种有部内底有火气，嘛是爱甲回想比如讲，咱的肝有肝火，胃有胃火，心有心火，这火气有咱甲回想。所以这个忏悔业障火气这两部分目前脏器拢爱做。那细胞呢，除了忏悔业障，除了忏悔业障跟细胞的火之外，要加一个细胞加一个肺活量，这不是忏悔啦，是精气起来，精气救起来，要细胞有肺活量，伊安尼讲就好要肺活量。那细胞足大的，左边右边两个肺很大，所以波斯杯有甲咱教，左边右边二边做比如讲，咱先做倒手柄的细胞，倒手柄呢，因为足大嘛所以咱分三部分：中闸、阴管闸、下骹闸。精气救起来，对丹田救起来，对支气管入去。左边的中间有三个入去，1、2、3。左边的上面有三个入去，1、2、3。左边的下面，细胞下面嘛是有三个。安尼同款，正手柄的细胞中央三个，上面三个，下面三个，安尼了后忏悔，忏悔细胞内底业障。咱咧做呼吸，有人气拢救袂起来，我动啊细胞遮，这就是细胞业障来忏悔。有的人甚至含细胞都无够，敢若是不到遮尔，气都无法度叫到细胞遮。你来忏悔横膈膜这里这这横膈膜这也伫遮冻掉的，你来甲忏悔。若到细胞遮，我都去去，请你忏悔细胞遮业障。有的人去救起来，我都去往冻伫脑遮喉咙这个所在，喉咙这个所在，你来忏悔。喉咙叫做一点，来忏悔，忏悔才会开。这个喉咙伊中医来。这个特别的12重楼有啥物12重楼？表示足一赞，足深的足一赞。所以你看咱阿嬷姑仔这喉咙有点看，散散一颗，无较大颗但是以中医来讲，足深的，我问过来是足深的，所以叫12重楼啦所以这个业障很多一坑无爽快，我们才忏悔。忏悔了后，迄个气才会起来，才会起来往脑这是我的经验，甲各位分享。你忏悔时爱安尼做。这是忏悔道的部分。若是要行道救病符呢，同款，憋气完，与光连线，排气出手，行道救病符。那个救病符的时阵，咱佛慈悲特别交代开始，用手用心水就好用手掌心出去。以前咱咧行道救病符有讲手指集中的方式，
用手掌的方式对不对吼？即摆拢改啊哈，改做手掌心的方式，因为手指集中在嘴里，不太简单，真的很困难哦。光行者还可以办得到，一般同性真的出去很有限，所以用手掌的方式，安尼出去较有能量，效果较好哦。啊，咱要讲心脑作病的时候，出手的时阵，咱要憋气，气要动起来。你憋气动起来的时候吼，这能量才会源源不绝的出去。啊，但是你讲，我动到无法度，我都要喘气喘起来才哦。憋气不行，就要呼吸一下嘛吼。啊，有人问讲，啊你喘气的时候，这手干嘛揪转来？我无所谓啦吼，因为揪转来嘛要紧啊，去困一下。你无要揪转来，你喘气，把手摆到这边，没有差啊。无人知影讲你喘气啊，对不对？总是讲你出手的时候动起来才有能量，喘气的时候互你放个气都无所谓哈。但是你出手的时阵啊吼，咱行道救病苦有三个关键吼。咱讲调理者，咱要讲调理的人有三个关键。第一个关键，你要观想，你这个气，这个精气，你气是旋转的。你只要你意念一动，你的意念一动，我这光是旋转的，所以跟这种旋转的方式，从它整个一拉去，安尼才轻，啊，安尼才轻入去。你的意念要做专注的，你才有法度甲大伊的脏器内底吼。无你单大就皮肤尔尔，你大着伊的皮肤伊袂好啦，伊无啥物感受，所以意念要很强。比如你做夜光，你的意念要很强。这个从脑宫穴出来的这个能量要打到肝脏里面去。也是咧做要求，对方若是黄粉管、黄尿病要求，有才入去，听哈，两边45度安尼放入去，安尼放入去，要求足深的，所以咧做要求专注力足强的，你才法度甲帮忙着哦。这等下训练嘛，每一个人都可以行道，每一个人训练完都可以做行道，没有问题啊，这没有问题。所以第一个动作，第一个关键就是你要观想你的能量是光旋转的入去。第二，你的自卑心爱出来。咱要讲救健康，你要想讲吼，对方虽然足艰苦、足痛苦，但是带着伊身躯内底业障菩萨更苦，伊可能累世我还做气场。可能我还死，会当投胎，即摆活路都无能量，足可怜的。那即个感同身受同理心爱出来，自卑心出来，伊受到，伊才法度来感动，伊才会出来。啊，若无安尼讲靠能量才会出来，爱伊袂出来，唔上强的啦吼，唔上强济吼，我们要很柔软的那个慈悲心要出来。第三个部分，让他把对方讲，被调理者，你要做忏悔报。对方若无忏悔，效果足有限的，所以咱甲对方你要做忏悔报。万一对方若是新来的，也是新的同性，才初级班而已，明星班而已，忏悔的话你要做要安怎？这时阵。咱要用意念来与内底遐业障菩萨沟通，你甲内底讲，用来心来沟通，讲这个人的心来的，不要做忏悔报，请你手洗牙关，互伊较好一点嘛，互伊较好一点嘛了后有感受，伊就知影恁的存在。安尼我会甲伊讲，该来拜堂，拜堂了后，就咱甲你忏悔。会让为你为世所做的唔对，会让再甲你赔偿，甲你忏悔去实的。请恁互伊一个机会，嘛互恁一个机会，就这样跟业障菩萨讲，请他们高抬贵手，让他们暂时让当事人能够稍微好一点，通常都会有不错的效果啊。所以行道救病苦，第一个观想光的能量是旋转的入去。第二，你的自卑心要出来，
第三，请对方做忏悔吧。哦，这是第三部分。第四个部分就是昨天佛慈要教咱去活动，哦，你先憋气，然后呢，你阳光连线开始去看物件。啊，我来的时阵，我做个同性伫操场咧行吼，走得很好嘛吼，然后要练习很好嘛吼，就这样子，反正佛慈要所开始的功课，咱等于就是认真做，学到无刻薄，情自上开花，这个是佛慈悲一直甲咱交代的品啦吼。以上就是我今日跟各位分享，带领各位做术课这部分啊，五大功课的部分，咱就到底高兴这样讲吼。啊，以上谢谢各位，谢谢。感谢各位。